大家好，我是香港志业 Thomas， 今天带大家看一个四小龙的云景台单位，三座中层，实用492尺。我们现在来看看。首先进来看到一个长方形的客厅，咁业主都做了一些基本装修的。跟住嚟到原迹间隔的厨房，嚟到第一间客房的部分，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有咩興趣，隨時聯絡我啊！多謝。